吃毒蛇的菜花蛇能打败眼睛王蛇吗？谁才是蛇中之王？草丛中一只菜花蛇和一条毒蛇打斗，菜花蛇的外观看着就比这条毒蛇的体型要大很多，显然这条毒蛇不是它的对手，最后成为了菜花蛇的腹中餐。菜花蛇没有毒性，为什么还能轻松秒杀含有剧毒的毒蛇呢？菜花蛇到底有多厉害？它能打败眼睛王蛇吗？毒蛇确实很危险，但是相对来说，无毒的蛇就没什么威胁了。而我们平常最常见的无毒蛇就是菜花蛇，它的学名叫做王锦蛇，在我国分布的比较广泛，经常被农民遇到，所以在不同的区域还有不同的名字。然而这种没有毒性的蛇却能克制很多有剧毒的蛇，菜花蛇甚至还有百蛇之王的称号。它性情霸道，脾气暴躁，行动非常灵敏，主要以鼠类、蛙类、蜥蜴为主要食物，饥饿时甚至还会吃其他蛇类。从体型上观察它，会发现体型较大，和蟒蛇看起来非常相像，外观就足以让人吃惊。虽然它无毒，但是它的能力并不比其他的毒蛇弱。它强壮的体格和凶猛的性情，在蛇类中可以为所欲为。无毒的菜花蛇为何敢吃毒蛇？第一点就是体型的优势，菜花蛇的重量能达到10多公斤，所以对于一般的蛇就能靠庞大的身躯将对方缠死。可是有些蛇不是有毒吗？咬它一口不就行了？虽然菜花蛇体型庞大，不过它的行动相当敏捷，就如我们平常所说的，像一个灵活的胖子。第二点就是它的体质，它的体内有一定的抗毒性，就算是被毒蛇咬到，它也能将对方继续绞杀，最后就会将对方吃掉。而它的身体也是因为有抗毒性，所以它就不怕其他同类咬，吃掉同类也不会中毒。这也是它自身无毒还敢和对方搏斗的原因，能在外观上压倒同类，自身还有抵抗性。菜花蛇最独特的一点就是它自身的味道，也是它和其他同类最不同的一点，它会释放出非常难闻的味道。虽然没有毒，但是十分难闻，很多毒蛇闻到这个味道就被逼绕路而行，不想再继续靠近。它在受到威胁的时候就会散发这种气味，并且它的脾气还很暴躁，遇到其他毒蛇也从不退缩，与其他蛇类一旦斗争，一定要争个你死我活，甚至还会主动攻击对方。能吃毒蛇的菜花蛇能打败眼镜蛇王吗？菜花蛇在和眼镜王蛇搏斗时，一般都是难分胜负。眼镜王蛇的蛇毒一般是一种混合性的毒，并且它的智商极高，在面对体型较大的菜花蛇，会先注入毒液，将其麻痹，然后将对方缠绕绞杀，最后将它吞食。并且眼镜王蛇的排毒量很大，咬住之后能注入几百毫升的毒液，能在短时间内让人去世。所以相对来说，眼镜王蛇是比较厉害的。菜花蛇不仅无毒，它的体型也大，经济价值就比较高。它的胆还是一味药材，有极高的药用价值，也可以说浑身是宝了。它不仅价值高，还喜欢吃老鼠等，对治理老鼠泛滥有巨大的作用。但是随着人们对大自然的侵占，它的栖息地越来越少，并且人们发现它的用途较多了之后，就对它开始大肆捕杀，导致野生的菜花蛇数量在近年来急剧下滑，生态环境也被严重破坏。后来对它实施了相关的保护措施，有更多的人对它进行了人工饲养，不仅获得了收益，还能保护环境。不过饲养它需要满足几大条件，还要根据它自身的特性来建造饲养屋。饲养它们有一套非常复杂的流程。我国饲养这种蛇也有了一定的规模性，在养殖过后的加工以及出售也有很完整的产业链。农业养殖也因此创新了一种新方式，并且给农民也带来很好的收益。虽然这种蛇很凶狠，但是它很少攻击人类。如果不巧在野外遇到它在捕捉老鼠，不要打扰它，它捕捉老鼠还是有功劳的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喜欢本期视频可以添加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